ICS 作为维持民生、能源、交通运输、工业制造的基础，那它的安全也是整个工业制造的安全。那这个议程就让我们看看讲者是如何从协议面分析研究，那并找出数个不同的漏洞。那让我们欢迎这次HICOM 总召 Mars 还有 Selman Yan 所带来的精彩的议程。好，各位午安，我是 Mars。那今天带来的主题是我们Taking apart and Hegel Rises SCADA Ecosystem。那我们会以 Mitsubishi 三菱电机的设备来做一个例子。那我们来看一下，说我们怎么去解析、怎么去分析、怎么去破解这些相关的工控里面的核心的东西，我们的工控的通讯协定。我们以 Mitsubishi 为例 ，OK。那在开始之前，我还是要介绍一下 TX1，OK，TX1。我目前是在 TX1 了。那 TX1 是一间由趋势科技扶持成立的子公司。那我们专注在工业控制系统相关的网络安全解决方案上面。所以这也是TX1 也意识到了说工控资安的重要性，我们成立了这一间公司来去做这样子的各种 research 跟产品的开发这样子。好，那我是 Mars， 我目前在 TX1 担任资安威胁研究员。那也在一些 conference 有讲过一些 talk， 包含 Brad Hack、DEF CON 或者是 HICOM 前年的 HICOM 加拿大的 Sector 等等的 conference 都有。那也在各个地方跟单位担任过讲师，那包含是各个计划，国防部啊、科技部、经济部都有这样子。同时也是今年 HICOM 2021的总召集人。那我的同事 Selman 也是我们TX1 的 Step Engineer， 也是我们技术经理。那也专注在我们各式相关的工控协定的 processing 跟相关的一些分析啊、programming 等等的技巧，也是我们通讯协定的专家之一，这样子。好，那我废话不多说，我们今天的 outline 大概会分成四个部分，我们来讨论一下说，在工控的生态系，它到底有多重要？它到底长得像什么样子？我们会说工业控制系统百家争鸣。OK， 不同的地方、不同的地区、不同的国家，因应国情的不同，它会使用的不同的设备。或者是不用使用不同的生态系，那我们来简单讨论一下。那接下来我们以全世界第三大的设备提供商、工业系统的工控系统的设备提供商 Mitsubishi 三菱为一个例子，我们来去探讨说，三菱在他们的通讯协定上面有什么样的问题存在？那同时我们也简单的分享说，我们在report 在报这个 vulnerability 所发生的一些问题跟一个 story 来跟各位做个分享。那也顺便 highlight 出来说，现在的工业控制的厂商，他们其实还并没有真实的 aware 到说 cybersecurity 的重要性，也还尚未投入非常大量的资源在 cybersecurity 上面。那最后还是因为毕竟身为一个 researcher， 不能只做工，我们也要知道说，怎么去做 mitigation， 怎么去减缓这样子的攻击发生的可能性，或者我们要怎么样去保护它。 OK， 好，那首先现代的ICS ecosystem， 那我想我们先从市占率、市场来看一下，说三菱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存在？三菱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存在？那前三大三菱基本上根据其他研究报告的统计，三菱在全世界的 market share 它占的是 13%， 也占一成。简单讲，十个设备至少就会有一个设备是它的。尤其在亚太区域，在亚太区域，三菱的市占率其实是更高。三菱的市占率其实是更高的，对。那第一名的 Siemens， 第二名的 Rockwell 我就不多提，因为在欧美他们会是比较盛行的。OK， 所以它是非常大的一间供应商。所以其实各位如果有接触到工控的设备，不管是电梯也好，智慧制造也好，或者是我们的油水电，其实多多少少都有三菱的影子在里面。包含说我们的很多的大楼啊，都有三菱重机、三菱电机等等的厂商的设备在里面。好，那看完了市占率，我们也知道说 market share 的部分，我们也来看一下说，在自动化上面，在自动化的这个工业自动化的营收，三菱其实是在全世界占第二名的，三菱只是仅次于西门子。那这也代表说，我们知道说三菱它其实重要性其实相对的高，它其实相对的高 ，OK， 三菱相对的高，所以这也间接出 highlight 出来说，为什么我们要 focus 在三菱？我们 focus 在三菱的核心目的就在于说它非常重要，它有相对的市占率。OK， 好，那它也是 top three， 它的 POC， 它的控制器，可程式化的逻辑控制器也是前三名的，也是前三名的。那它的 POC branding 是MailSec， 是 MailSec 这样子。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整个三菱的 ecosystem 大概会长什么样子。我们来看三菱的 ecosystem 会长什么样子。
好，那基本上来讲，我们会从系统的 system size， 因为 PLC 不同的设备的提供商，它会由小到大去提供各式的服务。OK， 所以它 PLC 的 level 规格其实也不一样，由小到大会不一样。所以我们从系统的小到大，它会有不同的 PLC 的层级，从 MailSec 的 F、MailSec 的 IQF， 或者是L 的版本，然后慢慢的 Q 到 IQR， 它 supposedly 的这些设备的系统规模其实大小都不尽相同，都是在这些设备上面，它是不尽相同的。所以，但他们都有一个共同点，他们使用的通讯协定都是同样一组通讯协定，OK， 那我们也知道说，30的 PLC 它其实它的控制器在世界各地，其实与我们生活息息相关，那不管是制造车子的产业啊，或者是我们的食品加工业啊，半导体制程的产业、物流业，甚至是我们的一般的 automation， 一般的工业自动化、化工产业等等的这些设备，其实它都多少少都有30的设备印子在里面。而这些设备包含我们所谓的机械手臂，包含所谓我们的 POC， 举凡30很多的设备，不同的种类的设备，它其实都用了同样一套的通讯协定。那这个也是我们后面会去提及的核心部分。对，那在做这个研究的时候，我们就想说，哎，我们看到针对 POC、针对通讯协定相关的研究，在过去基本上它针对都是西门子。无可厚非嘛，西门子是些低的市占率，但其实也带出来了一件事情，是西门子其实最被 focus， 所以也很多人做各种的 research， 但它也被到目前为止，它基本上也被分析的差不多了，不管是 Brad Head 2019 USA 或者是 Europe Talk 等等的，它都有它的影子在，都有西门子设备的影子在，这样子。那同时在Protocol 的部分啊，在通讯协定的部分，在今年的 Brad Head USA 其实也有提及，今年的 Europe 也有提及各种不同的通讯协定。OK， 对，各种不同的通讯协定，但我们讨论的今天讨论的是厂商私有的这个通讯协定，它相对影响性也会更严重。那我们也 aware 到一件事情是说，哎，30在世界各地，尤其是亚太地区的市占率这么高，但并没有在过往其实并没有相关的通讯协定的风险的分析，来看看说它30的通讯协定到底安全或者不安全。其实没有人做过这件事情，所以这也是我们想要去看看说，那30的通讯协定到底好或者不好，到底有没有什么风险可能会发生在我们的环境里面。 OK， 那我们也看了一下30相关的漏洞，跟30电机相关的漏洞 everything 我们都做了一些 study 跟 research。 那我们发现了一件事情是，这些漏洞它基本上都是软体层面的，它基本上都不会去牵涉到所谓的通讯协定的层级，基本上都不会牵涉到通讯协定，它都针对在可能不管是 HMI 的 software、 workstation 的 software 或者是一些 debug 用的 software， 基本上它都针对在 software 或者针对在某一些模组上面，网络模组、通讯模组，但它基本上就针对模组有 DOS 的问题等等的，但它不会去涉略到通讯协定的部分。所以我们也发现了这个问题，那我们就想要看看说30的通讯协定到底好不好，的状况是什么样子啦。那这又牵涉到一个概念，是因为公控领域的生态系百家争鸣，我们刚刚说百家争鸣嘛，那怎么个百家争鸣法，其实种类非常多啦。因为像 Modbus 来说好了， HMI 跟 PLC 之间，我们说人机界面跟我们的控制器之间，它是透过 Modbus 去做通讯的，OK， 那有些设备厂商它在 Engineering Workstation， 就是我们所谓的工程工作站，会下载或上传 POC 程式，或者针对 POC 做一些 debug， 它会用自己的协定，但它也有些会用 Modbus 的协定，在外加一些 function 上去。那 POC 到 Field Devices 就 更多元，它有些是 Serialized 的，有些是 Modbus RTU 的版本，就在通讯协定上，光一个 Modbus 它其实就有很多个样态。那不同厂商实做 Modbus 的通讯协定，其实种类也都不一样，这样子。OK， 那西门子就很直接，西门子从头到尾它都是使用的是，在不管是 HMI 或者是 Engineering Workstation， 它使用的都是西门子的这个通讯 S7 的这个或者 S7 Plus V1 V2 V3 的通讯协定。OK， 那它 PLC 到 Field Devices， 我们的所谓的终端设备，不管是机械手臂啊，或者是作动器等等的自动器等等的，它就是 PrefNet 这个 protocol。好，那30呢？30的通讯协定，它的 ecosystem 长得像什么样子？在 HMI 跟 PLC 上面，因为 PLC 有模组化的部分嘛，所以它可以用不同的模组。那30也有出了一个叫 SLMP 的 protocol， 我们统称叫 MailSec SLMP 这个 protocol。那这通讯协定只用在 HMI 跟 PLC 之间。
只用在 HMI 跟 PLC 之间。它也可以用不同的模组背上Modbus TCP， 背上 Ethernet IP 这样子的通信协定去做相关的操作跟使用。那但是 Engineering Workstation 到 PLC， 他们做了一个独自己的通信协定，叫 MailSoft， 叫 MailSoft Connection。那在他们的生态系就长得不太一样了，就是说，在 HMI 跟 PLC 能做的事情，跟在 Engineering Workstation 跟 PLC 能做的事情是不一样的，不一样的。那我们知道说 Engineering Workstation 工程工作站，他要做的事情就是他要 control 这个 PLC 的所有事情。他要去帮这个 PLC 做 PLC programming 啊，去处理各种东西的时候，他用这个通信协定，所以我们也可以预期到说，没有 soft 的这个通信协定，它的能力、它的功能是比其他的，比 MailSec 或者比 Modbus 是更多元的，是更多元的。OK， 那这是 Mitsubishi 的通信协定，在 PLC 到 Field Device 就可能会用 CC Link 这样子。好，那我们就知道说，在这个生态系下面。MailSoft 是可能我们可以去 research 的 target， 毕竟它就是有 很 powerful 的功能嘛，我们推测它可能会有很 powerful 的功能嘛。对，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说，那我们怎么去解析跟compromise Mitsubishi 的ecosystem。 好，那首先我们知道刚刚的这张图嘛，我们刚刚知道刚刚这张图，那如果说我们可以透过攻击者的角度跟思维视野，直接都用 MailSoft 的通讯协定去 access PLC， 是不是可行的？是不是可行的？我们想知道这件事情，所以我们以这个攻击者思维来看看这件事情可不可行。所以我们就去做了 MailSoft 的一系列的通信协定的 study。那它还是一个很 powerful 的通信协定，它也实做了所谓的身份认证的功能，叫做 MailSoft Authentication。OK， 那基本上各位看到的这些东西，大部分 90% 以上是我们透过 reversing。或者 network analysis， 或者各种方式，主要是 reversing 的方式去把这些内容给 反解回来，去推敲出来这样子。那我们找到了一个概念是说，它会过一个基本的认证，是说我们在 message one 的时候 ，MailSoft 会说 ping message 过去，从 Engineering Workstation 角色给 PLC。OK， 那它会送一串固定的 0.5A0000F 的这个 challenge code， 它会送过去。OK， 那 PLC 收到之后，它会回传，它会去render 了一个十个 byte 的 challenge code， 然后回传给 Engineering Workstation。Engineering Workstation 会背上这个回来的 challenge code 去做一系列相对应的计算，最后把 MailSoft 的 request 送给我们的PLC controller 的这部分这样子。那我们就想知道说，Engineering Workstation 到底怎么去做这个认证的机制？到底怎么去做这个认证的机制？OK， 那 Engineering Workstation 会回传的是32个 byte 的 code， 让 PLC 做认证。而过了认证，那 Engineering Workstation 就可以去操作 PLC， Engineering Workstation 就可以去操作 PLC 这样子。好，那接下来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那什么是 GXWorks 2， 或是然后什么是 GXWorks 3？ 那基本上我们看到的是说，GXWorks 2跟 GXWorks 3就 support 的是不同的 PLC 版本，不同 PLC 的型号。的工程工作站的 coding 啊、操作啊等等的内容这样子，所以我们如果能够去做 reversing， 去找出相关的问题，我们找出它怎么去算这个认证机制、认证的 code， 我们就可以有办法去分析出来。那接下来我们就对这个 Engineering Workstation 去做分析了，去做分析。我不得不说 ，GXWorks 2跟 3 它其实非常的 heavy， 它非常的肥。那它其实 code 其实写的蛮乱的，所以在做 reversing 的时候，我们也遇到了不少问题，但我必须说一个客观的事实是说，在工业控制系统领域里面，这些通信协定绝大多数都没有加密，这是第一件事情。而基本 even 有身份认证，像 MailSoft 30的 MailSoft 有做身份认证的功能，那它还是存在着很简单就可以被 bypass authentication 的问题。什么意思？我们逆向完之后，发现了一件很核心、很重要的事情是，其实30的身份认证做得非常的不严谨，非常的不严谨。那其实很容易就让攻击者只要知道怎么计算，我们就可以直接把这个 code 推销出来，我们就可以做一个 fake 的 Engineering Workstation， 我们就可以做一个假的工程工作站，去对所有的 PLC 直接绕过这个认证机制，对所有的 PLC 去做相对应的操作跟攻击。OK， 那这边各位可以看到，就是我接下来就是很抽象、很 roughly 的这些，我们怎么去把这个认证机制给它推敲回来的一个过程。OK， 一个过程这样子。那各位其实可以看到这些内容，
其实它差异其实非常的大，像是我们第一个看到说它收回来之后，然后第一步它会去做 execution order 的 buffer， 去把 challenge code 跟 execution order base 的 hex code 去做 execution order， 然后去做相对应的计算跟操作。那这个换这算 execution order 的 base 是固定的，那算完之后它会去 change 这个算出来的结果在第二步，所以都是固定的算，把它去把结果算出来。把结果去算出来，然后去 convert 相关的variable 啊，然后去 verify 刚刚十个 byte 的 challenge code 是不是有符合他们 predefined 好的一个机制。那这个机制其实就加总而已，其实没有什么特别难的地方，没有什么特别难的地方这样子。所以其实各位到目前为止都会发现说，哎，他在做的事情其实都非常的简单，其实都非常的简单，都不是什么太困难的事情。太困难的事情，但他就是有点像是他觉得他是加密，但他实际上对我们来说不是，就像是 Base64 是不是加密一样的类型的一样问题这样子。好，那其实这边其实就是各种的reversing， 其实它的步骤非常的多，他做了蛮多事情的，只是这些事情都不算是难的事情，他其实 都不算是用，他没有用到任何的加密演算法，他没有用到任何的精要机制。OK， 就只是说这些，我们透过这个 reverse 的方式去慢慢把它 challenge code 产出来。然后它同样的事情，它会一 run 大概是十次，就八九个步骤，它会最后产生64个 byte array， 然后会去特定针对几个index 的部分去做值的置换或者去做调整跟修改，然后再跳来跳去这样子。所以其实我不得不说，这边东西其实虽然这样逆完发现很简单，可是实际上还是花了我们大概两三个月的时间，因为它其实我们要找到说。它的内容是什么？其实花了非常多的时间了，因为其实它的不同的版本，我们说 PLC 有不同的版本嘛，对不对？不同的版本有版本的型号，版本的型号不一样，这是第一件事情，在不同的 PLC 上面，所以我们要逆向出来之后，其实它也是一件很麻烦的事情。OK， 所以到十个步骤以后，然后它其实我们跳了非常多的事情，然后会去最后generate 104个 byte array， 然后 copy 它到copy 它的一个部分到 first 前面30个 byte 的部分。然后去 convert 这些内容，所以其实就是，哎，各位可以看到现在就是移来移去，真的是移来移去，或者说一些固定 physical 的一个值这样子，都没什么特别的难事，都没什么特别的难事。OK， 那就是这样顺来顺去 ，OK， 最后产生出一堆东西，然后它基本上同样的事情它 run 了两次，那我这边稍微快速带过一点点 ，OK， 它 update 了。这104个 byte array 啊，然后去把各种 offset 把这个值设定来设定去，但是都没有用到任何的加密演算法，OK， 都没有用到。然后他也去做了很多的事情，是最终他产生出来的 code 是200个 byte， 最终他产生出来的 code 是200个 byte， 而他只取前面32个 byte。在 engineering workstation 算完之后，它只取前面30个 byte 塞回去给 POC， 但它其他的事情都没有做，后面的那些都是 useless 的 data， 在这个环境里面是长这个样子，在这个环境里面是长这个样子，对 ，OK， 然后它 repeat 了所有的 function 再做一次 ，OK， 它 repeat 了这前面20个步骤，再重复再做一次，然后把它资料拉出来之后再丢回去，这样子，好。那我们的做法其实就是透过 reverse engineering 跟网络风暴分析的方式。那各位会不会说它是个 private protocol， 它是个私有协定，协定的从无到有我们都要自己尝试去把它做逆向，去把它做分析。所以我们透过的方式是，哎，我们不只要做 reversing， 因为只做 reversing 其实我们没有办法看到我们要看的，或者没办法便于我们去做分析。那 network protocol， 如果我们能够从通讯协定的那个层级来做讨论的时候，有时候就会蛮方便的。那为此我们确认说这两个方法可以让我们完完整整而且有效的去把30的通讯协定、30的生态系给拿下。OK， 所以我们自己做了一套 Wireshark Lua Plugin 去做 Mailsoft protocol 的解析。那这些所有的解析内容其实都是根据我们 reversing 的结果回来的。当然它有些内容其实它是跟30的其他通讯协定是有雷同，但又不太一样。所以我们也 base 了一些东西慢慢把它给推敲出来。好，那接下来就是我们要做的一件事情，也是我觉得其实能做的事情，因为我们已经能够 bypass 那个 authentication 了。刚刚的那个机制其实它就是认证机制，我们 bypass 掉这个认证机制了。虽然我觉得它算不上什么认证机制，它只是一个校验的过程，可是对30来说，他们是做了一个所谓的 authentication，
他们是做了一个所谓的 authentication 的机制去做这个处理，去做一个处理。那接下来我们想要做的就是我们以一个假的 agent workstation 去做这样子的攻击，去做这样子的攻击。OK， 那我们开始，我们要做的目标其实就很简单，我们想 override 一个 PLC program。各位可以想象一件事情，今天是电厂，它的发电机在运作，发电机的 PLC 相关的 PLC 的 program， 如果今天在正常运作的时候。OK， 它被置换掉。我从它有一堆 code 能够正常运作的版本，我把它置换成空的一个 program， 或者我把它特定某个点位、某个值、某个 programming 的内容改掉之后，就会发生一系列的事情是，基本上它的 code 就会照着我丢上去的新的 code 去做运行。那这个时候就可能有机会导致实体的 process， 我们的发电的流程啊，发电的运作异常。就可能产生这个问题，就可能产生这个问题。好，所以接下来我们知道了身份认证，所以代表说我们过了什么？我们过了前面四个步，前面 message 的前面四步 ，M1, M2, M3, M4 我们过了。因为在 M3 的时候，他们会做 mailsoft request 去做所谓的 function code 0x0114去 pass authentication。OK， 这个是个 function， 它的 function code。OK， 在 PLC 的通信协定里面 ，function code 其实蛮重要的，因为你要让 PLC 知道你要做什么事情，要让 PLC 知道你要做什么事情。OK， 所以 pass 了这个 authentication。好，那接 pass 这个 authentication 之后，接下来我们要做什么事情都可以了。可问题是我们怎么知道我们能做什么事情？所以接下来就是各种一系列的 reversing。我们要知道说，我们要远端停止 remote stop， 把这个远端的 PLC program 给停下来 ，PLC 给停下来。那它的 program 是什么？它的 code 是什么？它的network 的这个值是什么？我们要把它一块一块解出来，这样子。所以其实后面这些步骤，我们要做 override， 我们要把 PLC program override 掉。我们要做的步骤，除了从 N1， 除了remote stop， 然后 open 它的 file， 然后 search PLC program 的 file， 然后读档之后写档 ，OK， 在 M13 写档。那写档完之后，我们要 update 新的档案的 size，OK，、okay, M15， 然后再来，我们还要去做 M17。去 modify file creation 的 date extent， 时错的部分，档案 PLC program 的时错部分，然后把它关掉，然后存到PLC 里面去，真实的存到 storage 里面去 ，OK， 然后再把它重新开起来 ，OK， 我们要做的事情其实是这些。那这边让各位大概稍微知道一下说，它的整个通信流程大概是什么，可是光这样讲很 roughly。所以接下来会是一连串从头到尾搭配 Wireshark 的截图，来让各位看一下说，这个通信协定，因为对我们来说，我们也不可能一直在什么二三十个 byte 里面在那边关录音，我们也看不出来。所以其实我们还是要一系列的 tool 来辅助我们去做相对应的分析跟讨论，这样子去做观察。所以这边就可以各位就可以看到说 ，OK， 在 Microsoft 的第一个 request， 一个 ping 的 message 里面，它送了这个V0000FF 这个值，这个 ping code 出去。那 PLC 就会回传给他说 ，OK， 一个 challenge code。OK， 这边我会先跟各位讲，这边如果各位看到说，Microsoft 的这个 request response 下面的这些 data 段，不是那么officially 的 type 的时候，原因是因为这是我们 reversing 出来之后放进去的结果。有些区段其实我们也还不肯定它到底是什么样子的东西，它拿来做什么样的值，但我们肯定它有一些区块是没有，有几特定几个 byte 它是完全无用的。完全无用，这是我们肯定的一件事情，这样子，对，所以这边就可以看到说，challenge code 回来了，那 challenge random 的嘛，所以我们背上这 random 的值，那我们再把我们刚刚逆向的过程 combine 起来，然后把算回来的这个challenge code 送回去 ，OK， 送回去，然后搭配着0x0114的这个 MS authentication，MS 就是 Microsoft 的 authentication， 我们把它送回去，然后送回去，那我们就可以成功的拿到了 error code 是0000，代表正常可以操作。通过认证，我们接下来可以做我们要做的各种操作的方式了。我们要做的操作方式 message 是，那接下来其实我们就可以做我们要做的各种事情。只是说我们要知道的是，不同的 byte 它分别代表的是什么样子的值，来做什么样的事情，这样子。所以remote stop， 那我们要针对 PLC 的 program 去做操作的时候，我们就要先针对它去做停住的动作嘛。OK， 所以停住之后 ，OK response 回来没有问题，我们再去做 open file 的部分。OK， 再把 file 打开。那各位可以看到 Wireshark 里面有个面点QPG 这个就是30 PLC program 的 file， 30 PLC program 的 file。所以我们要改的档案，我们绕过了身份验证，我们要改的档案就这个东西了。我们要改的档案就这个东西了。OK， 好，那一样 open file 之后回来，也是0000，
都是确定没有问题的。OK， 那接下来就是，其实各位这边可以看到说，在这个 header 上面 ，subheader 上面这边有一大堆 ID 一、ID 二、ID 三，就是我们其实判断出它是 ID 类的东西，但我们不知道，我们还不肯定它可能拿来做其他事情，还不肯定它可能拿来做其他事情这样子。OK， 好，那接下来就是后面一系列的步骤，包含说我们要做的是 search file。OK， 我们要用0.1811这个 function code 去 search 这个 main.qpg 的 file， 然后 search 回来之后，这边其实就是我们在完整的 fake 整个 Android Workstation 跟 POC 的通讯流程。那这个流程 fake 完之后，其实我们可以一次 control 的是100、1000、10000，甚至是数十万台的 POC， 只要我们 touch 得到，在网络环境里面 touch 得到这些设备。它又是30的 POC， 就我们刚刚前面讲的那几种型号，它基本上都是用 MailSoft， 甚至是连机械手臂都是有用到 MailSoft 的通讯协定，都是有用到 MailSoft 的通讯协定。OK， 所以我们就做了这些事情。当然也不只可以 override POC program， 其实我们可以做很多的事情。如果是我们单纯只想要它停住的话，我们就只要 remote stop 就好了，它 POC 就会停摆了。可是如果说我们要更精深的，我们想要让它的 POC 的 program 变成是哦，我们只想要改特定的值，例如说我们想像 Snarling 的事件一样。我们改转速让它从 POC program 里面瞬间变到非常快，在短时间拉到慢，再拉到快，让实体设备没有办法做负荷的动作的时候，这样的东西我们就可以去透过 override POC program 达到我们的效果这样子。对，所以这边各位看到的 Wireshark 就是从我们从 reversing 的角度切回来，然后到一个比较好分析、好判断的一个内容去看它这样子。OK。好，那一样 error code 0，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要开始 write file 了。那因为 write file 我们要写的 program 写的很大，所以其实 M13 它会重复很多次，OK， 依据我们要传的资料的数值而定这样子。然后我们 update file 的 size， OK， 用不同的 command update file size， 然后针对面的 QPG 的档案去 update 它，然后去做系列的操作，像是这样子，再修改它的时间 date and time， 我们就把它改掉。把它改成相对的时间，但那个时间爱怎么改怎么改啦，就是毕竟我们已经想要怎么做都可以，我们可以做任何事情针对它这样子，所以基本上要这样改完之后，对 POC 做 forensics 或什么东西，其实它也有难度，因为我们从通讯协定的角度，它就是正常的一个通讯流程，所以我们背上这个正常通讯流程，很多时候很多的防护机制其实是挡不住的。好，那一样是送 request 去做 close file 的动作。好，那我必须说，因为在不同的 POC 型号上面 ，MailSoft 的这个command， 其实它还是有点不一样，所以这些 command 有时候有点不一样的时候，我们就会需要去做很不同的处理这样子 ，OK， 然后修改它的内容到 storage 里面。各位可以发现说，我们的 Lua plugin 写到后面已经写累了，就是我们把 command 放上去，大家知道它在做什么就好，就有些 detail 的细项，我们就 overlook 它这样子。好，然后回来这样收到 request， 然后我们就从更改修改完 POC program 之后，我们重新再把它 run 起来。那 run 起来之后，error code 1000没问题，我们就可以知道说真实的攻击是被发生的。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段影片，是我们的攻击 program download 的部分。OK， 现在看到的是一个正常的 PLC 在做运作。OK， 这就是 Mitsubishi 的一个 PLC。OK， 它正常是 run 的版本，那接下来就是。一段 code 讲述了我刚刚这个 exploit 讲述了我刚刚前面讲的那所有的认证流程，在短短的一两秒内就把这件事情处理掉了，包含我们 bypass authentication， 包含我们把 POC program 直接变成空的，我们改写了一个空的 POC program 进去，所以这个 POC 会直接变成 error 的状态。OK， 当然我们可以控制它的转速，让它转速变很快这样子，对，那 POC 就停住 ，POC 就停住这样子。那这个时候其实我们已经 override 它的 POC program 了，在这个环境里面就可以达成这样的攻击跟操作，好，那这是原本的 POC program， 从 GS Works 2看到的，原本的 POC program 长这个样子，不同的点位、不同的数值、不同的变数去做各种操作，在我们 override 掉之后，它就直接是变成空的，一个 POC program， 透过刚刚这个流程 ，OK， 包含我们 update 新的 POC program 进去 ，OK， 也都是这样的操作这样子。好，那各位会问说，那它的 impact 到底强不强？MailSoft 的 protocol， 这个 protocol 通讯协定到底厉不厉害，有没有差别，能使用到什么程度？那各位就可以看到这个部分，在 POC 里面，它其实还分成CPU module 跟我们所谓的 network module。那这些 Ethernet module， 那这些 module 针对 MailSoft 的通讯协定，基本上它 basically 它都是 support 的，不管是 CPU 的还是 Ethernet 的。那也有 SMLMP 这个 MailSec
在 HMI 跟 PLC 的通信协定这边上面都有。OK， 那各位就可以发现说，在我们 survey 的结果里面，其实所有的 Mitsubishi 的 PLC， 包含机械手臂，它其实都是使用到了 MailSoft 的通信协定。换言之，我刚做的那些事情对30的所有 PLC 都有效，所以只要碰得到这个设备，我们就有办法造成一系列的问题跟操作，一系列的问题跟操作。那当然，我们会说，MailSoft 也不，这个认证机制也不是全部的 PLC 型号都有，有些有，有些没有，有些有，有些没有，有些有，有些没有。反而比较新的，比较新的，它反而把认证机制这个机制给移掉了，那比较旧的还要留下来。比较旧的还是有留下来，所以这是考验到说，在同一间厂商，它不同产品线，它实作的方式东西也都不太一样，也都不太一样。好，那我们可以做，我们可以用这个 protocol 做什么事情 ？Remote run 啊 ，remote stop 都可以去把 process interrupt 掉 ，override PLC program， 或者我们要针对某个数值去做读取或写入，去修改小部分的 process control 的流程，或者是 inject malicious file 进去到 PLC 里面去做其他的操作，也都没有问题，也都没有问题。那如果对应到 MITRE 的 matrix， 如果对应到 MITRE 的 matrix， 我们就可以知道说，MITRE matrix 可以对应到右半边这一块造成什么样的 impact。我们通过这样的通信协定的攻击，我们可以让我们的denial of control 的攻击打的状况产生 loss of control 或者 loss of view， 或者我们可以去操作攻击者可以去做各种 control process flow 的操作，都是可以的。所以其实，在 impact 的部分，我们其实做到了，我们可以做到很多的事情。我们可以做到很多而且很完整的事情，就凭着这样子的同一协定的攻击，其实相对的危险，那普遍的公控的同一协定，它其实都没有去做任何的防护机制，那接下来我们也来分享一下，就是我们分析完了之后，那我们觉得说这是个问题，那我们报给30，那30怎么回复 ？OK， 30怎么回复？那这个东西其实就去年就做完了，只是我后来因为太忙，就一路忘到今年，才发现说，今年好像还有这个东西可以拿出来稍微分享一下，不然这个东西我们做好很其实蛮久了。对，那这个基本上我们跟三菱的来回其实状况蛮频繁的，跟三菱的来状况那个信件的来回状况是蛮频繁的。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说我们怎么跟他通报的 ，OK。我们告诉30，我们通报30漏洞之后，30的第一次回复回来告诉我们说，这个认证的 process， 我们提出的这个认证 process 是不是用来保护 customers 的 security， 而是用来防止30的设备不被其他厂牌的设备连进来，所以他们 define 这个不是一个弱点、一个漏洞、一个问题，不是一个 security 的问题。所以我拿了这个通信协定，我绕过了这个认证机制，我可以 do everything， 我们要做任何事情都可以，OK， 因为我们是透过 ZDI， 就是 TS1 还是 under the Trimicro 下面，所以我们 based on 我们的 policy， 我们都会是透过 ZDI 去做 vulnerability 的 report 这样子。好，那他告诉我这件事情，这是30的观点。好，那我们接下来就来问问看30说，那我们觉得我们想要确认我们双方的一些认知是正确的，毕竟我们绕过了这个认证协这个协定。的认证基本的认证机制，那我们也可以做其他的事情，但在通信层面上来说，他说这不是 security 的问题，这只是他要防止 customer 连进到他的设备，其他的人连进到他的设备的问题。那我们也提出说，我们觉得说，我们 bypass authentication， 我们可以去 fake 一个 engineer workstation， 然后去 send 一个不被授权、不被允许的 command 跟 PLC， 成功的达成我们要做到的攻击。这是我们想要去确保这件事情。的一个逻辑啦。那同时我们也补充一些相关的认证流程啊等等的，因为其实我们第一次 deliver 的资料跟我们第二次 deliver 的资料其实资料量不一样，其实第一次给的时候我们还没有给到影片 demo， 我们就是给了一些流程或我们印出来的结果这样子，所以我们其实有中间 我们中间还有其他信件来往，只是我把它稍微浓缩起来这样子，反反复复的浓缩起来这样。好，那 vendor 最后还是回来了一个说法，说他认为说这个 without bypass authentication 的 process data 在 Mitsubishi PLC 可以被 operated by 其他的公司的设备，他们想透过 SLMP 的部分 ，OK， 所以他们把焦点移到了 SLMP 这个 protocol 上面，他们不谈了 MailSoft 的这个 protocol 的部分 ，OK， 然后他们也觉得说，这个认证机制，他们再次一直立足于说，他们只是要保护，确保。其他的设备，其他厂牌的设备不会连接到他们的
的设备里面，因为山林是一个完整私有的生态系，山林的 POC 在他们最初早期的规划是山林的 POC 就要用山林的 HMI 就要搭配山林的其他设备，是他们最早期的规划。但后来他们其实也做了很多的调整，他们把山林的设备的这个认证机制拿掉了，那他们也觉得说，哎，这个不是个问题。然后同时啊，他们也回来了一些部分，但这个比较不重要的我就不特别多提。好，然后所以我们也还是讲了一些东西，因为包含说可能 information leak 或者是一些资料的东西，我们还是做到了很多，我们还是可以从 POC 里面拉出很多东西，或者 POC code 出来啊等等的，从它的 code 我们也可以知道说它可能想要做什么样子的 process control 的流程。这有些时候对 POC 对智慧制造厂来说是它的 know how， 流程来说它是它的 know how， 它觉得这是它要保护的，那我们也一样可以做到这件事情。那我们从这个角度切进去，然后去做各种的补充说明。同时 SLMP 我们也补充了，因为 SLMP 是我们最早期先研究的东西，所以他讲的东西其实我们也有发现，也知道说，哎，他们大概影响能够到哪些范围这样子，影响能够到哪些范围这样子，对，所以我们就一样去提一下。那同时因为基于一个流程嘛，我们还告诉他说 OK， 我们预计会把这个东西上面到 Cybersecurity 相关的 conference 里面去做一个 sharing。去做个 sharing， OK， 那后面问题就来了。那接下来厂商就会说，哦，SLMP 的问题，好，没问题，这个就他们就死不认，没关系。那最后他们还告诉我一句话，另外一封信，特别寄了另外一封信出来说，在我们 sharing 的时候，请告诉大家说，这个 issue 不是一个 vulnerability， 不是山林产品的弱点，不是山林产品的弱点，这是他们 deliver 的一个概念，说 OK， 这个只是他们要保护的。那这不是在山林的设备上面用了这个通信协定，但不是山林的弱点。那尊重他们，所以我们说，我们 follow 从厂商的角度来说，厂商不认为这是一个山林设备，山林的设备的弱点这样子。OK， 就是一个这样的概念，一个这样的概念。OK， 所以那我这边其实想 highlight 的其实是，其实在智慧制造商在设备提供商上面的 security 的意识，跟在我们真的做 cybersecurity 的时候，其实还是有一个很大段的 gap。他可能不知道我们在做些什么事情，他可能不知道这个会产生什么样子的风险，这也是我们会担心的事情。而这些设备提供商，不管是三菱，不管是西门子、Rockwell、Honeywell， 那或者是日本的欧姆龙等等的这些单位、这些东西、这些厂商，他们提供的系统维护的是我们的油、水、电、智慧制造、交通、台湾的关键基础设施、全世界关键基础设施，甚至连美国的军事工业都有用到这些设备跟这些通信协定，而这些东西都是不安全的，然后他们还没有意识到这件事情，这是我觉得比较需要去 promote 的一个部分。那最后一个部分，其实我们还是知道说这是一个很相对严重的问题，而且连三菱他们不打算修。那他们其实说，他们也针对说，哦，有些设备的弱点 ，OK， 跟通讯、跟 network 相关的弱点，他们建议在你要在前面放个 firewall。他们建议你要在前面放个 firewall，OK、okay。那重点来了，我们要能够防护这样子的攻击，我们必须要能够先解析、先看得懂这样子的攻击，所以我们要能看得懂这样的通讯协定，我们才能够去做 detect。OK， 知道了，我们有可视性，我们能够看得到这些通讯流量了，我们才能够去做相关的防护。OK， 那其实，在我们这场 talk 里面，如果各位有兴趣，其实也可以去针对Microsoft Protocol 的 Lua Blocking 跟Snow Rule， 我们也都会提供给各位，让各位去尝试去 detect 跟 protect Microsoft Protocol。如果各位的环境里面有用三菱的部分，那这个部分原则上，如果各位急着想要的话，在今年的 DEF CON 我也有 share 这篇 talk， 所以各位可以在 DEF CON 网站上面找到 Lua Plugin 跟 Snow Rule 来去解析 Microsoft 的 protocol。 如果各位的环境里面有用到的是三菱的设备的话，那 Snow Rule 我们就简单的去基本防御一下一些认证机制的通讯协定， OK， Stop 的协定啊，Remote Stop、Remote Run 啊、Write File 这些相关的操作的 Snow Rule， 我们就简单拿出来跟各位分享。那我必须说，这个是很 roughly 的 rule，它不是非常 deeply 解析到每一个 byte， 很特定几个区块的 byte， 我们只抓 key point 的部分，我们只抓 key point 的部分去解析去做这个 detection， 让大家知道说，哎，这个通信协定是真实有在各位的环境里面的，因为绝大多数的人他们是没对这个协定在他们的 web shell 里面看到，它就是 TCP， 它就是 TCP IP 的通讯，他连这个通信协定是什么都不知道，他连判断这个通信协定是不是正常的他都不知道这样子。OK， 那再来，那这刚刚那是短期的啦。那再来，其实就是这也是一个心得，就是希望短中长期来看，就是在 ISIS vendor 上面的 security awareness 治安的意识，他们还是需要被提升。
还是需要被提升。不管是制造厂商，不管是这些设备商，或者是服务提供商，尤其这些像西门子这样子的核心技术的工控技术的提供者，都需要去处理。当然，各位的工控的网络环境里面，其实也需要各种纵深防护的保护。纵深防御的保护来去 secure 这个环境，因为我们会说公控的环境它不会是单点去做防护的，它一定是整个网络区块由纵深防御去做防护的。那在未来也希望能够有是 secure design 的 protocol 出现在我们公控的环境里面，因为现在公控的环境它绝大多数使用的通信协定是不安全的，是不安全的，所以我们希望能够达到这件事情，那确保是在 operation 在持续 running 的阶段下，它还是所谓 securely 的running， 去 secure 这些它的安全意识、安全机制。因为我们知道说 operation running 是这些油水电啊，各位想象电厂如果停电了，各位会干得要死，我也会干得要死。对，那这也是不可能容忍的。所以可用性他们第一个基础。那在可用性没有问题的状况之下，去安全的保护这个 running 的机制，我觉得也是需要去被保护的。而且事实上，在世界各地，从2010年到现在，数百起、数千起的公控相关的治安事情也都发生过。那也都造成了不小的影响，也都造成了不小的影响，这也是我们可以需要去重视的部分。好，那以上是我今天的分享，那谢谢各位。好，让我们感谢Mars 讲师的精彩分享。那现场有什么问题想提问吗？欢迎提问。哦，那边有一个人举手。不好意思，我请教一下，就是您发现了一些公控 PLC 的问题，那厂商是有能力去修补这个问题的吗？比如说像我们软体方面，我们直接上 patch 就结束了嘛，但是PLC 算是一个半硬体的东西，那一般的 PLC 厂商有办法去利用派送 patch 这样子的 solution 去解决问题吗？还是说可能要做更复杂的手法去解决它？刚提到那个问题，其实他如果要做修补或操作的话，因为它不单单是软体，不单单是那个 engineering workstation software 的问题，它其实还有硬体 PLC 怎么去验证这个authentication 演算的部分、操作的部分，所以两者要 software 的 patch 当然容易，相对容易。OK， 我会说相对容易。那但是在 PLC 的 patch 上面，基本上 PLC 买回来进场，他基本上他就不会再做 update， 原因是因为他只要 update， 他们不敢确保他们的 operation 还是 running 正常的运作的状态，所以这件事情其实在技术上，原厂的技术上，他们是可以慢慢把生态系去做转换，但在现实生活中，这样的转换可能需要历经5年、10年，甚至更久的时间，才能够让他们 deliver 出来的内容是有意义的这样子。OK， 好，那边也有一个问题，请问。应该有提到说，那个他们有一些 protocol 已经把 authentication 机制拿掉，是。那这部分，他是说是 Mailsoft 之后的 protocol 把 authentication 拿掉，还是怎么样？比较新的 PLC 在30的生态系做了一系列的转变，他们的生态系倾向开始做开放，他们有联盟的部分，所以因为这个关系，他们让其他厂商的设备也愿意接入进来，所以他们把他这个认证机制给拔掉了。所以换言之，拔掉来说，对我们来说它是更不安全的，因为我们不需要做任何的认证，我们直接只要看得懂这个通信协定，我们就可以去做这个通信协定的操作，一样可以影响到他们的process control 这样子。好，谢谢。好，那现场还有什么问题吗？哦，那边也有一个，那哪里？喂，想请问一下，就是如果有人想要买一个小小的 PLC 回去研究的话，大概需要准备多少预算呢？我记得2019年好像有一位老师也问过类似的问题。PLC 的大小都不一样，所以规格操作也不一样。那要看你 study 要到什么程度，其实费用也不一样。便宜的大概数十万，贵的几百万也都有，因为不同的 PLC 等级，它 control 的 process flow 是不一样的东西，这样子。OK。所以是有钱人在玩的东西。因为公控的设备它都相对比较贵一些些啦，因为毕竟它一放进去，它可能就是20年不会放出来，所以它就是一直 run 这样子。那便宜的 PLC 可能几千块就有了，可它功能可能不是你想要验证的功能。对，那比较贵的、比较多功能的种类也都不一样。像三菱的 PLC 价差其实也蛮大的，几百、几千，不对，跟着几万到数十万，然后不同的模组，看你要需要什么样的模组，网络模组、通讯模组、IO 的模组。或者是强化 CPU 的模组都不一样，那它就会造成它预算上面会不一样，对，会是，所以其实很难去估量这个预算的部分。好，谢谢。OK。那边有一个问题。
这是这样有吗 ？OK， 你好，我想请教一下，就是你刚刚有，因为刚刚第一位有问到说，哎，修补的问题，是，然后我很好奇。因为原厂提供缓解措施或是 solution， 这是一点。那跟客户要不要中断他们的 operation 去进行修补的动作，这个是两件事情。那我想请问的是，在你回报漏洞的这过程中，你有没有发现什么 insight 是可能原厂为什么会不太愿意提供solution 的原因？对，你说不太愿意提供 solution 是什么意思？因为刚刚从那些信件看起来，他们态度是比较，没有那么主动的。是的，对。那我很好奇，就是在这来往的过程中，你有没有发现一些 insight 是什么原因导致原厂会有这样子的一个回应？我会还是会回到那个核心概念，是我觉得原厂在 security 不一定是真的三零，其实很多场域很多厂商都有这样的概念，就是问题就是他们对于 security 是没有 awareness 的，他们不知道这件事情的影响性有多重大，所以他们也不确定，就因为对他们来说有点像是我工控，我负责的东西就是 operation， 我负责的东西就是哦它的运作正常就没问题，可是资讯安全这件事情不是他们的 know how， 他们也不知道说这会发生这样的事情，所以他们不知道怎么去处理。那很多时候，其实回到你刚刚的问题，他们我不能说消极，因为这大部分的厂商现在都还在工控领域，他还是这样的回复态度。但如果要修这件事情，对三零来说，它会是整个生态系上面的影响，因为这个东西是通讯协定的转变或调整，它不是随随便便出个分位上个 patch 就真的那么简单就结束的，它要改的是整个生态系的架构，它使用的设备其实种类性也蛮多元的，对，会是这样子。OK， 好。那在 Slido 上面有一个问题，是那是他说，请问就是对于类似 GXWork 这种非常大的程式，那甚至没有 symbol 也没有第三方的 source code， 那通常就讲者的经验会用什么样的方式去切入这样子？那与 GXWork 为例，逆向时主要遇到的瓶颈是什么？那跟最终克服的思路？就是大跟繁杂，然后花时间，就是花很多很多，会花很多很多的时间在他到底是怎么去。把不同的通讯协定的 packet 去 build 出来，所以就是靠时间硬干出来。对，好，就是还是靠时间，真的。那他有顺便问啊，就是 slider 跟 plugin 会公开吗？这个你刚刚好像有回答过，这样子。对对对。好，那现场还有什么问题吗？哦，那边有一个。那个我问一下，Mitsubishi 的他有他自己的图控软体吗？是。有名字吗？就是像 Indosoft， 那没关系，会后如果你有再跟我讲一下，没问题，老师随时请教。好，那我们现场再开放最后一个问题。好，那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再让我们掌声感谢一下今天的讲者。